影到。哦。什么鱼啊？哇！哈，红衫鱼。哦，还是活的。有虾。哦。好啊。啊，有啊，有煲面啊，有煮面啊。玩到，好了。啊，玩到我。白鲳，煮粥还是干煎？上次那个视频煮粥。对啊，煮粥。哇，亮爷。哇，影到。哦。什么鱼啊？GT， 钓鱼人最喜欢的 GT。我对鱼大点吗？拍吧。那么大的。哎呀，还是活的。红的。大碗糕。喝酒。大椒。哎呀，这条值钱哦。这白虾，海白虾。哦，麻椒。哦。那个白菜，拿来。麻椒。带鱼。陈，你都底裤露出来了。你也拍啊？你也拍到啊？你这个摄影师，今天是你最后一天的上班时间。没人能帮我。哦，有條新貨。哎。烏頭。哎呀，可以哦，还会动的哦。看不到我。你压夠啊！我不能我。可以啊，今天你帮我拍摄，送你20只鼓励我都大虾，送你20只大虾。我是他的粉丝的。啊，对，每一只都是这种规格的大虾，送你20只。今天叫我过来跟他拍。要么刚才那种虾20只，要么这种就2只啊。哎，把穿都可以啊。哎呀，白鲳，哇，漂亮！哎呀，捡到一个鱿鱼仔，晒鱿鱼干咯，可以啊，2只虾。哎呦！哎呀！啊，不玩你了。这种是金骨鱼啊，不要给它刺到了。刺到的话，没问题啊，知道啊。刺到怎么样？流血了。不止流血这么简单哦，又酸又爽了。哎，我的飞神。嘿，我有一个大鱼啊！来！哎呀！有時啊，天上嘅攞啲嘢遮得㗎。可以啊。炒白啊，它很多暗刺，不过很香，把它剁成肉饼，香煎煮汤，很香啊。那汤水很白。一堆里面都是虾，这个虾有虾膏哎。这个头部青色这一块就是虾膏了。透明的喂。哎，怎么区分天然的海虾跟养殖的？养殖的黑，天然的就偏黄。透明的，粉红色的。粉红色的啊！哎呀，哦，
哎，大闸蟹，大闸蟹，你见过海里的大闸蟹吗？见过没有？跟他打个招呼 ，Hello。 Hello。哎呦，哟，给它咬到就不得了，太咬伤了。虾膏，这个是白虾，海白虾，它不是新贝虾。啊，你看一下，有没有鸡鸡的？有膏的，你说是公的还是母的？金鲳鱼，花椒，乌头。 金鲳、带鱼，哦，还有虾。哦，这一碗这么多虾，怎么吃啊？怎么吃哦？金肠混蛋渣。哦，对啊，还有盐焗，这个是有虾膏的，这个是没有。收工了。灭了，真的吗？这是我们这一碗抓到了最大的2条鱼了。这条花椒也是这一碗最值钱的鱼了。收工了，看一下其他鱼货。炒鱿鱼啊！炒鱿鱼啊！我錄上這個蝦給你拿回去煮麵啦。係啊，係嘛，冇講嘅喎。喂，我攞你做攝影師定又攞你一下日氣學？啊，可以。送急到老闆啊，阿頭。要煲麵大家一齊食，好嘛？一個票，我是他的粉絲的，他送的。粉絲的福利。有一咩嘛？有啲嘢冇一日送嘅咩？有條白膠咯。哎呀，即係條麥嘅。真爽啊！咁爽，認準你啊！老闆炸得係嘛？嗰邊咯，嗰邊。去做咯！食今晚咁面食啫嘛？冇啊，你要攞咯，冇，俾回俾你。冇啊！個師跟你換個面啊！快俾我哋，今晚。俾包麵過嚟喎，睇到嘛？俾包麵過嚟。冇俾你咩？今日有個蟹。你嘅十扣仔嘅大個號，你嘅十扣仔要得。我呢度等我放下20度不高就食50錢數。我變食20啦。呢邊食20嘅。好嘅。有蝦有魚。好打點多啲事咯。然後這個是我。得唔得？得就發到。但係我真係幾時用高嘅時數。咩啊？一隻蝦，一個碗這麼大，開吃了。這裡還有第2隻蝦，吃完一整。有㗎。一晚我们拖完4個小時，捕獲有4萬斤的沙丁魚。按照現在的油價來算的話，也是剛好保本。期待下一晚會有更好的收穫吧。